为什么吸尘器发出咻咻咻的怪声？这是因为灰尘、毛发卡死气流通道，触发马达保护机制，长期硬吸可能导致马达过载故障。别等机器停工才后悔，交给杰森拆解清洁，确保气流顺畅，找回好吸力。维保完工仔细测试，确认功能正常。杰森，您最值得信赖的电器医生。